我会不会穿的有点不像徐冬明的呢？我就可以证明我还年轻，我穿了多点颜色给大家看。从来没觉得我们两个这么像，但是今天一看就觉得，哎，我们应该是有点东西啊，大家都。你刚才丈夫搭的怎么样啊？很顺利，纯靠他们的力气把它硬掰了这个丈夫，我服了，我服气。采访一下，坐在这里是干什么呢？我要远看我自己的字，能不能隔了一个人，我跟我的面还能沟通？如果我能跟我的面沟通的话，就代表他有生命，他有气场。我现在就不想拿着这个东西，但是我这词儿太长了。对对对，因为。我等尹正睡。你们俩过的不是一个季节。对，是。感觉我是那种体弱的那种，是不是？上一季我就觉得太没有包袱也不行，粉丝下滑。这一季，我帮你吹吧，你要我帮你吹啊？不用了，有人帮你吹都不用。不用，拜拜，晚安。那你们有什么玩的？这里面可多了，有卡丁车，刚才路过还有小火车。他的眼睛全部眼睛都很小了，我发觉。我的团队真的好像都是小的眼全部都是小路。哎哥，你今天还冲浪呢？不错啊。你还记得怎么冲吧？因为你上次玩的是新的我记得。上次玩的是什么？尾波吧，是跟你之前玩的不一样。不一样的，冲浪跟尾波是不一样的。冲浪我不会。你上一次划水是什么时候？你还记得吗？1年前。尬聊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可以，他会开我。我有车牌。你开啊？对，我有车牌。如果有上下斜坡的话，不太方便。方便的。他要有电动车证才可以上。我有啊。上站。有啊。我们酒店的这种。直接杀青了。拜拜。他们多开心啊！前天让你点的啥火锅？是什么糟泼醋火锅？对。你尝一下，好吃我们也去。别吃了。哥，你这造型这么好看，晚上不拍一张自拍吗？
你对灵芝有什么感觉吗？这个风景喜欢吗？很喜欢。之前会觉得西藏很远，当我发了一个朋友圈之后，朋友就问我哇，这个景这么好玩在哪？然后我在朋友圈跟他们说我去了西藏，他说哇，他们也会觉得很热烈，就是有很多都没有来过啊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神秘、很神奇的一个地方。其实并不哥，这么美的风景，明天我们拍拍照好不好？不好。昨天还说自然醒，结果8点半把我叫醒。太热了。你看那些黑白的那个，这个头是白的，还有脚。哥，你也最会忽悠动物，你明明手里没东西。我骗我家的猫狗都是的，一次里面有一次是有东西。喂熊了吗？会啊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那些熊真的像人一样，它会向你招手。这里给我苹果。你给我开过车呀？你看，都说我帅。全燕最后一次录制，什么心情啊？舍不得。刚才真的看到彩虹了吗？你看过彩虹吗？第一次跟你一起看彩虹。